我饮在江湖悠悠，饮一壶浊酒，醉里看百花深处愁。莫把那关外野遥误，留佳人等候。梦里殇此情到几楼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妮儿。今天我们用五组音来教学弹唱《离人愁》。首先我们先要找到降拉，然后右手按照隔键的方式找降拉、哆、降咪，然后每个弹两遍。同样的方式，左手找降西，右手是降西、瑞发。下面是白键搜，右手找搜、降西、瑞，然后是哆，右手找哆、降咪、嗦。最后我们要找的音是降咪，右手是降咪、嗦、降西。那整个的旋律就是。最后一个弹四遍，然后反复一下，把最后的降咪变成弹四遍。我把谱子分享到了我的公众号上 AIFUPIANO， 可以进行查询，也可以到我的主页上找一下公众号的全拼。那我们来听一下这首歌的演唱。我饮在江湖悠悠，